现在就碰到一个状况，就是我怀疑我阿妈有失智。有这个东区宿舍这个地方，可是那个没有第四栋。哦。护理师不知道在哪里。这第四栋哦。对啊，这个是你打电话问哪一科的、啊？家属那自己想的。你这样之后要自己去拿，对不对？去拿了，拿过了。什么时候打给医生的、啊？昨天。还是你医生的电话给我，我等一下打电话问他一下。没有电话。没有电话。嗯。那你怎么打给他的？他自己讲的。我们现在都还没有带外婆、阿嬷去评估，所以真的也不能就是很确定到底是不是就是失智。然后我觉得目前为止我的家人们感觉都在逃避这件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纪元，今天呢临时拍了一部片，要跟大家分享我刚刚碰到的事情。就是呢，我就是刚好现在回我阿嬷家，然后她刚刚叫我出门帮她领药。那领药呢要到北荣，但是我阿嬷就是她给我一个地址，这个地址呢上面显示是要到医生的宿舍，然后第几栋第几号几楼哪一个人他都写得很清楚哦。但问题是我刚刚跑了到这个医院的附近周边，问了各个宿舍还有各个院区，都没有人知道这个地点到底在哪里，而且到底有没有这个宿舍，然后也不知道有没有这个洞，我有点不太相信。所以现在就碰到一个状况，就是我怀疑我阿嬷有失智，但是还不确定。对，阿嬷，没关系，婆婆给你买了小蛋糕，来，你打开来看。来，你去那边，我们来打开来看。还有一杯奶茶，然后我是抹茶，我们一人一杯。耶，抹茶，耶。哦，是不是很贵哦？不会，这还好哦。现有特价，好，我开。果果，果果，他说就是今天礼拜天啊。然后有这个东区宿舍这个地方，可是那个没有第四栋。哦。护理师不知道在哪里。这第四栋哦。对啊，这个是你打电话问哪一科的、啊？家属那自己想的。哦，真的哦。嗯。你是打给那个医生本人吗？嗯。是哦。嗯。那这样你这样之后要自己去拿，对不对？去拿了，拿过了。你不去拿了、哦？嗯。什么时候打给医生的、啊？昨天。昨天、哦。昨天因为很痛啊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医生说他给我弄，有去找药。那还是你医生的电话给我，我等一下打电话问他一下。没有电话。没有电话。嗯，那你怎么打给他的？他自己讲的。他哦，好吧。有出汗呢。对啊。凉不凉啊？凉啊，这个很凉呢。我不知道怎么讲，刚刚就是的状况，对，因为。我们现在都还没有带外婆、阿嬷去评估，所以真的也不能就是很确定到底是不是就是失智。然后我觉得目前为止我的家人们感觉都在逃避这件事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就是正常啦，每一家一定都这样。通常一般人碰到这种事情就是应该会对长辈发脾气，就觉得怎么
么可以这样？可是真的不能生气，真的就是要很有耐心。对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讲。